对不起，这个就是讲话太多，空气又不好哈。 受访时忍不住咳了2声，真的是太累了，每天睡不到4个小时。国民党台中市长候选人卢秀燕声音明显沙哑。很多的选民很热心，会给我们各样的秘方，有喝到彭大海，有吃到烧过的橘子汁。热心选民送上保养护嗓的秘方，让他十分感动。而台中空气品质又是橘色的，扫街前他也不忘发放口罩给乡亲。都有吗？都有哈。卢秀燕破釜沉舟请辞立委的决定，新北市长朱立伦脸书上大赞这国会同学比他还有勇气。谢谢朱市长的赞美哈，自断后路，展示的就是我们非赢不可的决心。因为这场选战，我代表的是我们的民众来跟我们的执政当局来挑战，那我背负这么大责任，非赢不可。 卢秀燕自断后路，那对手林佳龙呢？政治人物哈，终究上台也是要下台的。哈，我觉得关键是选错市长，啊，台中市民就没有退路。卢秀燕一区一区接连扫街，下午回到自己立委选区的主场北北屯扫街拜票，沿途不少民众放鞭炮、摇旗相迎。 尽管身体有些微不适，嗓子沙哑，卢秀燕还是强打精神，车队上满脸笑容，和选民们喊话，全力争取支持。记者陈广瑞、李维珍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